信阳，一个充满绿色茶香味的城市。这份3天2晚的自驾旅行攻略分享给你。第1天下午到达信阳好塘村，行走在荷塘栈道之上，近距离地欣赏荷花，走在古色古香的街道，感受淳朴的民风。住宿选择信阳市狮河区，晚上可以在狮河边品尝当地美食，还可以欣赏美丽的夜景。第2天早上，博尔登森林公园景区不大，建议走小路步行进入景区。从挺拔的落羽山林开始，阳光透射的林中拍照打卡非常的漂亮。湖中有林，林中有湖的明湖也是风景独秀。出景区可以打卡或者乘坐穿越暮光森林的平汉铁路老式小火车，1天2趟，想乘坐的可以提前查看时间。附近还有李家寨朝天河，很适合带小朋友来露营玩皮划艇。第3天早上，南湾湖早8点前不收门票，可以直接开车进入，可选择坐船游湖中的小岛屿。喜欢露营的可以到睡仙桥露营基地，草地、山峰、河流、小气的大水牛，酒色也不错。下午去文心茶村，树少，中午比较晒，登山顶品茶，领略一下信阳毛尖茶山的魅力。关注我，下一期山水小城新线。